欢迎总理先生来华出席杭州亚运会开幕式。你是中国人民的老朋友、好朋友，长期致力于两国友好事业，中方对此深表赞赏。中国同东帝汶友谊源远流长，中国最早承认东帝汶独立，并同贵国建交。2014年你访华期间，我同你就发展睦邻友好、互信互利，在全面合作方面达成了重要共识，两国关系迈上新台阶。中方愿继续本着亲诚惠容理念，在现代化征程上同东帝汶携手同行，推动双边关系体制升级，更好地造福两国人民。